绝对没有看过的高质量悬疑犯罪类电影《暴风雨的献祭》，它是所有原作读者公认的巴斯坦三部曲中最令人害怕的一集。因为我们的女警探肉丝儿第一次的在案子里感受到了恐惧、哆嗦，甚至眼含泪光，心生阴影。如果说看不见的守护者是神秘，太古遗训是刺激，那么这一部就是神秘又刺激。来吧，我们边要走起。在一个暴雨交加的夜晚，父亲拿着毛绒玩具捂死了自己刚出生的女儿，然后又在葬礼结束后偷摸的取走了女儿的尸骨。他究竟要干啥？我们不得而知。但令男人万万没想到，他丈母娘昨晚就发现了蹊跷。男人匆匆的来，匆匆的走，孩子就挂了。Valentina Esparza, we just want to talk to you, right? Hey, stop. Go back. Stop now. 最终，男人被绕后的肉丝抓住，但他口中却不停地念叨着什么。